入吗？是我们班，但是他不是我们班的，不是你们班。但是我拿到的这个 name list 里面是有他的名字的你稍等一下我再确认一下。因为你们应该要有39个人，但只有38个人加入这个 Google Classroom。